你看我是怎么把这个干豆腐给你做成一道桌桌必点的招牌菜的。干豆腐啊，给它切的稍微粗一点的啊，比条细一点，比丝儿粗一点。焯干豆腐的水里面少来点小苏打啊，别整多了，整多了豆腐焯碎了啊。它能起到啥作用知道不？焯出来的干豆腐特别的滑嫩。水开了，把干豆腐给它焯一下子啊。看着干豆腐用手一摸，哎，特别滑溜就行了啊。捞出来，焯好的干豆腐用水给它投一下子啊，然后给它放到碗里头。好不好吃全在这汁儿上，知道吗？来点蒸鱼豉油啊，再少往里面来点蚝油提鲜的，再往里面来点生抽啊，一定要给它熬开了，把这个酱香味儿给它炒出来，这样的汁儿吃它熬开以后关火啊，给它浇到干豆腐上，接点葱丝儿、姜丝儿、西红椒丝儿啊，往顶上一放，葱丝儿、姜丝儿是提香的，西红椒丝儿是搭配颜色的，再往顶上来点干辣椒丝儿，烧点热热的油，往顶上一浇。哎呀，豆腐你都这么做，我跟你说，要是不好吃，真的，脑瓜子都会了。你家谁做饭啊？转发给谁看。